个是哦，看这个颜色，漂不漂亮？好光滑。看它的爪子。你刚才那个插甲鱼的，他抓走了好多，我要去找他。哎，没事。搞的，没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明。今天一个粉丝大哥联系我说，让我一定来看看他家这口山口鱼塘。他说这个塘我肯定会喜欢，咱们去看看什么情况。大哥，小鱼子，今天终于见到你本人了，就喊你过来了，帮我抓这个鱼。你好，大哥，我也有点激动嘞。今天终于见，我看你们抓鱼很厉害哦，很好玩是吧？是啊，今天所以我这个塘叫你包给你帮我抓鱼。谢谢大哥，谢谢你的信任。那你这个塘里边有多少鱼呢？这个鱼是我养了4、5年哦。鱼是今年天气干旱，这个水质太差，鱼死了很多，具体有多少鱼我也不知道，我估计鱼也就10来条的样子。那差不多这个鱼有多大？最起码4、5斤嘛，我养了4、5年嘛。哦，那大哥，那你这个塘你是要包给我了？这鱼有点少。我看你们都是包嘛，我鱼是没什么鱼哦，就是有甲鱼哦。里边有甲鱼？对啊。你自己放的？我自己放的，我都是用那个地笼从小河里面网过来的。哎呦，那品质好，都是一些溪流甲。对，牛货的那种的。对，是背上有花的那样的吗？对。那你差不多那个甲鱼有多大？大小的都有，我大的4、5斤的样都有放哦。那大哥，那您出个价吧。我出个价，我估计鱼就没什么鱼，也就几十斤的样子。鱼就要差不多几百块钱。我最主要是甲鱼。我看你这个防护做的也挺好的，都加上围栏了哈。对。有货也不能跑。算个2000块钱包给你嘛。2000块钱，您确定啊？确定。我希望你如果说抓的多是要送个给我吃哦。那没有问题啊。大哥，你这个塘能放水不？现在就已经放在这个水位了，再不能放下去了。就水都已经很少了，就是剩下的要抽了是吧？对。那没事儿，我带抽水机了。好。那我们就抽水去了哈。开始。走，老弟。水抽干了，确实是没多少鱼。大头，大哥，你这里边大头养的还挺大的哈，10多斤哦。耶！好大，10多斤的鱼哦，哇，好漂亮！走你，耶！那草鱼差不多4、5斤，红鲫鱼啊，耶！这是哦，我还以为是个鲤鱼呢，这个，金色的鲫鱼。漂亮吧？来，你看大哥想体验一下这个抓鱼的乐趣。抓鱼的老师傅啊，大哥，你这大头养的不错哈，好大，这大头吃的好。剩下小鱼发不给。草鱼就剩小的了哈。走你，来，你看大哥抓鱼厉害，哎呀，来，盛满了，塘里这么多鲤鱼啊，走你。鱼确实都不是很大，走你，小鱼苗子，这么多鲤鱼，咱这个粉丝大哥说，有鱼就给它抓起来就可以，就是小鱼多呢，都是鲤鱼。哎呦，小草鱼棍子，这里。拦住他，单手抓鱼啊，老弟！哎，厉害，有点东西。耶！有你，还有吗？那里还有。
大哥，你还想抓吗？耶，有东西在动。哦，甲鱼！这么大，快放着！我的妈呀，这么大！骑一下看看。哦，牛货，哈哈，压货！哈哈哈！哇，这个糖好，快，这有事，这么大！哇，这个得有2斤了。但是我看这个品质，哥哥姐姐们有没有知道这是什么货的？甲鱼2代，外塘跑进来的，这个不是牛货哈。但是这个你看这个颜色也挺好的，很老哈。收着吧，2斤。这个是个公的，你看，这个糖绝对赚钱。粉丝的糖确实好哈，来这里还有一条鱼。这大哥好，他不会的，他在帮我。你在笑，没事，大哥在帮我们。你在干什么？小宝，大哥在帮我们找。大哥，你是我粉丝吗？是。大哥说是我粉丝，让他插吧。大哥，你找到了算你的哈。加油，好看。好看，好看。抓鱼好看还是人好看？抓鱼肯定好看。人不好看啊。人也好看。这娘们儿好凶。哦，对，大哥你说的对。哎，哦，烤鱼加大头鱼称了一下，一共是73斤。这个塘里的鱼真不少，所以啊，咱就把剩下的26斤的鲤鱼咱送给粉丝大哥了。他们有人在那里找甲鱼，咱们赶紧去找甲鱼吧。走吧。你看这个大哥的防护网围栏做的多好。大哥，你有找到甲鱼吗？还没有啊。我估计甲鱼也就在这边，因为现在这个太阳落山了，太阳从那边升起来啊。鱼吧？有吗？有甲鱼吗？甲鱼。真的假的？真的甲鱼！哦，你看，真的！哇！带小甲鱼来洗一下。大哥，你认识这个甲鱼吗？野货。这是野货是吧？你看，这大哥，这大哥一看就是老玩家。这上面都是这种的小黑点，看一下底板，你看黑不黑？哦哟，这都是灰指甲了，这个。大哥，这个给你了呢，这个送你。好的，半斤，5两，哈哈。走，咱继续找哈，让大哥这个送给大哥了。哎呦，叔，你搞到这么多了？5个。 5个，在这里面找的吗？不是这里的，野货。大哥说不是这里的。哦，谁说不是？没事，大哥，这些你装里面。这个塘里有好多，大哥说在外面搞了好多，没事，我们从那边开始找，好吗？金角银边，你看这大哥笑的，他在那边让那个地方给大哥了。这几个角咱们找一下哈，估计这些角里能有货。这下面是沙子底，我以为你拿了个甲鱼，是个手套。是个甲鱼吗？石头。它这个背很像。哎呦，这个是，好像真的是。我的妈，真的是黑色的。有货。哦呦，好凶啊！这个哥哥姐姐们，你们看，它是不是这个泥土的颜色？一模一样。我的妈，藏得好深，这是个黑花哦。看这个颜色，漂不漂亮？看它的爪子，都是灰色了。我估计这个就得有个1斤多了，差不多。就这一只，差不多就得150了。收着，我的妈呀！你看这粉丝大哥多实在啊！他说这塘里有东西，快，老弟，咱继续找。但沙子底要找仔细了，老弟。上面都不用。什么东西？哎呦！这也是。我的妈呀！差点让他给跑了。它跟泥土的颜色也太像了吧？这个。这是大孩子啊。对，这也是个小牛货哈，看看。
一点点，忽略不计吧，这个养着玩儿。哦，哎呦，就在我脚下。我的妈呀，好小！你看，都是一个颜色的，这里面的甲鱼，啊，都一个样子的。哦，这估计啊，跟刚才那个小的是在一条河里长大的，收拾吧。这个也不值什么钱，牛货的话，这个也值50差不多，收起来。老弟啊，把这些翻开吧，哎呦，翻开爬一下。这些小鱼，天哪，这么多小鱼！斗鱼全是斗鱼，中国斗鱼。看，哥哥姐姐们啊，有见过这种小斗鱼的吗？这个可以养，老弟啊，这个养的很好。这个找个矿泉水瓶子回去养吧。这叔叔好有意思，逼着成了我的粉丝。哎，哦，好上，好上。你看这小黄鳝，但是冬天的黄鳝它都不怎么爱动，看到了没有？一点点。这小黄鳝放这里边吗？叔你不要黄鳝吧哈？要不要黄鳝啊？太小啦。我估计这里边黄鳝能有很多。下鱼！哦，耶，这个大！耶，我的妈！好光滑。哦哟，这个有4斤了，看到了没有？这个很厚，这个地方很厚，这个差不多200，200随随便便的。大哥，这个值200吧哈200多不值啊，不值200多啊？那是1斤啊，160一斤啊。哎呦，啊，这个大佬5、6、700块钱了，500块钱卖给你，500块钱卖给你。大哥，你要不？没有160一斤哈，这个160一斤卖给大哥。对啊，我们都要500块钱，还让他赚一点。收着收着收着。老弟啊，不用找了，这边都是硬地，4个饺子也都找完了，看看货吧。今天一共找到了5只，2只外塘的，然后这3只是牛货，这5只啊，我估计一共值500块钱。鱼的话呢，就打600吧。这个汤2000块钱包的2000包的，亏了900块呀，亏了900。不行不行，肯定是刚才那个插甲鱼的，让他插走了好多，我要去找他。哎，你干嘛？搞了5、6个，搞了5、6个，搞了5、6个，没事，谁家人搞的？没事，谁家人搞的？没事，